朋友们好啊！今天来了个车友装家用的一技能号变频空调，这个牌子大家都已经非常的熟悉了，就装到后边这个大房车上。夏天来了，空调很重要。大家看啊，宇通房车空调室外机就是安装在这个位置啊，前面也是有散热的。王总现在正在拆卸。随着天气越来越热，来厂里边加装家用变频空调的车友越来越多了。其实经常玩床车和房车的朋友都知道啊。家用的一技能号的变频空调制冷量非常的好，整个车里边都非常的凉快。另外一个话比较静音，第三个优点的话是省电。所以说这2年啊，装家用空调的房车车友越来越多了。顶置空调相对来说噪音是比较大的，另外一个是比较费电。12伏空调呢相对来说制冷量不够。如果您开的是大通、全顺或者依维柯这样的轻客或者是房车，有空间有条件装家用变频空调的话，大轩还是建议大家装家用空调。好了，继续干。装空调的话是需要把车再顶起来一些了啊，因为这个外机还是有点大，我们正在看尺寸。朋友们，我的50神车已经从车间出来了啊！大家看车间里面车有多少？一辆大房车在改家用的变频空调，然后这辆新时代全顺啊，也是大哥的车，开始改装了。这个项目也是非常多啊！大家看边柜、冰箱，而且大哥现在亲自啊监工。这是大哥自己写的改装顺序表啊，一条一条都特别的清晰。改车真的是下劲儿了，朋友们。到时候我买那个装饰帽或者装，这样比较美观一些，对吧？哎，那氛围灯条、灯带，买了一个灯带，都在那个小仓库。再来看一看这辆新款的宇通啊 C530，全新的内饰，现在的话标配800安时锂电，大家看这个配色还是非常不错的，朋友们。跟大家说一下，可以不选装顶置空调啊，这边改成了一个吸顶灯，大家看啊，可以跟厂家沟通。然后的话，在车厢这个卡座下边的位置，可以装空调的室外机啊，预留这么一个口，这样的话就可以装家用变频空调了。这边又来了一辆金冠的小额头房车啊，来改柴油罩的朋友们，现在罩已经装好了，启动了。朋友们，柴油罩的话可以直接用原车油箱的油，非常的节省燃料，而且火力也是够的。启动时间是180秒，所以说现在预热阶段噪音有点大，一会儿就好。这个位置完美安装啊，大小是正好合适的。前面画个印儿，两边画个印儿，一反那个板没影响。这是空调的内机，朋友们，涉及到测量的话，都是杨师傅在操作。开始装了，朋友们，比划一下，完美。上下一块干，整体进度还是非常快的，朋友们，马上完工了。朋友们，看看咱们的工艺啊，所有的管线走的都是暗线，根本都看不出来。大家看，都是从这边下去。咱们50车的并联空调打开了，朋友们，上车感受一下。刚打开没有多长时间，朋友们啊，这个线束现在目前还是比较乱的。前面的话倒是会做一个箱子，吹到身上体感还是挺凉快的。坐在车里边，现在吹的空调还是不错的，起码这么热的天在车里能待得住啊，我觉得已经是很不错了。因为12伏空调制冷量毕竟还是有限，虽然咱们装了24伏的一个升压模块啊，但这么大的空间，我觉得还得长测。今天来不及更新这个测试结果了，等一会儿房车的家用变频空调改好以后啊，朋友们，咱们拿着温度测试仪，把家用变频空调、12伏并联空调以及房车的220的顶置空调啊，全部测一下，看看哪个制冷量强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具体结果咱们下期见。这期节目就到这儿了，我是大轩，下期见。